嗨，朋友们，大家好。今天视频的内容是关于《当下的力量》这本书。我也不知道今天这个视频会录成什么样，个人视角的分享，谈不上是推荐这本书，因为这本书里面有错误。前景提要大致讲一下。在2019年1月份的时候，我读完这本书，当时的感觉呢是惊为天人。我觉得它完全就是描述的是我当时那会儿的身心状态，大脑里面各种各样的念头如洪流。我现在只是回忆啊，我不记得这本书里面到底讲了什么了，已经完全不记得。我现在只是能记得我当时在19年我自己看到这本书的时候，我的那些体验，或者说我当时看完这本书对我而言哪一部分是重点，我觉得有效的东西。当时那会儿的身心状态，看完这本书呢，只得到了4个字：思维空白。这是我当时的感受。我觉得我自己好像发现了什么不得了的秘密，因为从来没有接触过身心训练方面的内容，然后照做了。于是呢，我就度过了接下来非常非常愉快的1个月。但是很快问题也就来了，敏锐度变得非常高。这个不能叫看见，那会儿只能叫做我开始知道我自己大脑里面的每一个想法，我都知道这只是我的想法，感知觉变得非常非常的敏感。这会儿还不能叫敏锐，因为好像所有的动静在我的感官世界里面都是放大版本的。比如说喝咖啡的时候，其实是很简单的一个喝咖啡的动作，但是在我的感官世界里面好像在放慢镜头，放大版本的。我变得非常非常的聚焦放大，让我感觉很累，而且呢我又无法停下来，因为我只是按照他说的这个方法什么临在，要去留意身边的什么什么，这些当下就是在此刻的状态，还有我自己的评价的声音。我根本就不想要去评价这个东西。比如说看美术馆里面的画，一边走一边浏览这些作品的时候，我只是想要去欣赏或者是去看，但是我脑袋里面一直有一个声音去你看这个颜色这个结构，这个作者他当时是什么样子，就是这个声音好像是自动触发。我走到一幅画前面，这个声音就出现了，我受不了，我无法继续在我当时发现的这个思维空白里面停住了，我停不下来，敏锐度变得特别高，这种痛苦我无法化解，而且这种紧张我根本就找不到方向了。所以在5、6月份，我意识到这个方法肯定是有问题的，就赶紧停下来了。我就不管了，我不管你什么当不当下、临不临在、思维空白的，我全部都不管了，因为我不舒服。我舒服我就按照你的方法练习，但是你这个我是敏锐度提高了呀，对我有什么用呢？我还是感觉到不舒服。那前面这些就是我对这本书的回顾，从19年1月份看到这本书，第一眼感觉到惊为天人，到实践之后5、6月份左右的时候，感觉到了一些问题，我觉得这个方法有问题，所以就马上停止了。时隔6年之后，身心安静下来之后，再看这本书是什么样子的视角，但是我不会说从头到尾看，我只是就是粗略的翻译一下，因为我意识到这本书错了之后，我就觉得没有什么可以再读的东西了。这个错就是视角上面的错，作者可能有一些关于存在感的体验，或者这种他说的这种临在的体验还有我不了解这个作者，我只是读过这本书而已，我也不知道他现在在做什么，或者说在之前是做什么的，我没有了解过这个人，只是今天说的只是这本书而已本书的由来，过去对我来说几乎无用，我也很少去想它。然而在这里，我要简短地告诉你，我是如何成为一个心灵导师，以及这本书是如何诞生的。30岁以前，我一直生活在一种焦虑不安的状态中，时常伴随着有自杀倾向的抑郁。但是现在说起来，我感觉好像在谈论我上辈子的事情，或是别人的生活。我无法再忍受我自己了，那晚这一句话一直不断地出现在我的脑海中。这时我突然意识到这种想法真的很奇怪，我是一个人还是2个人？如果我不能忍受我自己，那么肯定有2个我和自己。或许我想其中只有1个是真实的。我被这个想法惊呆了，我的大脑完全停止了运转，
我完全有意识，但是思维却不存在了。然后我感觉我被吸进了一个能量的漩涡，开始漩涡转速缓慢，后来越来越快。我陷入了深深的恐惧之中，我的身体开始颤抖。我听到了一个来自我胸口的声音：不要抗拒。我被窗外的鸟叫声唤醒，这个跟我看完这本书的第二天也是一样的场景。我那个房间一打开，就是外面就树叶嘛，阳光洒进来，那个叶子咚咚咚咚咚的。我那一天睁眼的时候，我就感觉外面的这个叶子格外的鲜亮，我好像好久没有这么直接的去看过这个世界的这种感觉。但是如果说你让我现在回看他作者描述的这个状态的话，只能是说作者在这一瞬间，他其实并不是说是什么开悟了或者什么样子，只是在这一下突然意识到我和我的想法是两个东西。当我们大脑空空，脑袋空白的时候，还有什么呢？脑袋空白的时候，还有一个知道是存在的，这种能知存在，它只是在那一瞬间感受到了这个能知。当你在阅读的时候，试着将你的注意力引入上面说的这个意识上，注意力引入上面说的这个意识上，这不就是注意力吗？只要稍微能够身心跟着做，体验这种思维空白的，能够明白我和我的想法是两个东西，都能马上体验到这个过程。但是是不是能持续的维持他说的这种临在状态？如果说按照他的这个方法去描述的话，注意力引入那个意识，这个是一种干涉的用力的关的方法，可能在初期会有用，注意力强制性的去关注什么东西，最后后遗症，也就是时间长短的问题，一定会爆发出来的这个后遗症。第一章，你不等于你的大脑。开悟的最大障碍。曾经有一个乞丐在路边坐了30多年，一天一位陌生人经过，这个乞丐机械地举起他的旧棒球帽，喃喃地说：“给点吧。”陌生人说：“我没有什么东西可以给你。”然后他问：“你坐着的是什么？”乞丐回答：“什么都没有，只是一个旧箱子而已。自从我有记忆以来，我就一直坐在它上面。”陌生人问：“你曾经打开过箱子吗？”“没有。”乞丐说：“有什么用？里面什么都没有。”陌生人坚持打开箱子看一看，乞丐这才试着打开箱子。这时令人意想不到的事情发生了，乞丐充满了惊奇与狂喜，箱子里装满了金子。作者说：“我就是那位没有任何东西可以给你，却要求你打开箱子看看的陌生人。我不是让你这则寓言里的乞丐一样看什么箱子，而是叫你往一个更贴近你自身的地方看，你的内在。”作者讲的这个小故事在经文里面也有另外的说法：一切众生无始以来生死相续，皆由不知常住真心，性尽明体，用诸妄想，此想不真，故有轮转。各种各样的方法其实讲的都是这个事情，不管说道家、佛家、耶稣，这个当下力量的作者，只不过他们的区别是什么？大家虽然讲的都是这件事情，只不过呢掌握的程度不一样，大家都是对意识本体有了体验。关于本体 being 这个词，作者是怎么说的？只有当你的思维处于静止时，你才会领会到它的真正含义。当你的思维处于静止时，当你的注意力完全集中在当下时刻时，你就会感觉到本体。但是从心智上，我们永远无法理解它。重新觉知到本体，并保持这种觉知体验的状态，就是开悟。思维停下来之后，关于意识的这种直接体验，但是并不意味着你就是那个中心状态了，还差很多。这个时候差毫厘就是差千里，视角稍微有一点点的偏差，整个讲出来的话，整个系统就是完全不是那个中心状态讲出来的话，一眼就能看得出来，人不可能处于无念状态。虽然意识清醒的时候，我们一直讲的是意识清醒的时候，意识存在状态的时候确实是无念状态，但是呢，我们的身体，我们人活着时刻都会有五官的出
触发，主动的被动的接受外界的信息，就会有感知觉的升起，一定会有念头出现，想法出现，流过去。重点不是要让这些东西处于静止或者思维静止的状态，而是要我们清楚的知道，我和我的思维是两个东西，这个是视角，叫自他分别。而作者的这种直接有一点这种存在的体验，它是有了自他分别的体验，但是并不意味着它有了存在感的直接体验。但是现在我不知道，我只是说的这本书的这个情况。当下有问题的问题就是在这儿，当你的注意力完全集中在当下时刻，你就会感觉到本体。当下，什么是当下呢？当下这个东西，当下时刻，世界上本来这个时间是不存在的，只有物体的变化或者说物体的移动。如果说我们的注意力停留在当下的这个时刻，也就是说去留意身边现在此刻的这些东西，比如说我看这个叶子，我的注意力要留意它现在这个状态，停留在好像是在这个状态之中，这个状态是意识的体验状态，但是它依旧是我们的注意力外放的状态。我把我关注的对象当成了我自己。现代人如果说不经过深度放松、深度静的体验，是不可能直接有这种承担的体验的，干扰太多了。保持这种觉知体验的状态，就好比是我们想要妄想去和河流保持同步，可能在我想要去注意这些感知觉的时候，我会感觉到一些清醒在，但是它是费力的，不可持续的。作者他是有存在体验，但是那个真的还不是中心直接观察的那个视角，他只是把感知觉的这种体验当成了存在本体的体验。但是呢，确实是比把思维当成自己的这个体验要好很多。体验这种本体的体验的最大障碍是什么？是认同于你的思维，它使人们进行强迫性的思考。认同于你的思维，这个不是说认不认同我的思维，是我无法分清楚我和我大脑当中的想法。它使人们进行强迫性的思考，思维使人们进行强迫性的思考吗？这是什么话吗？这个话就讲的就是有一点像在写散文了。它的意思呢，确切来讲是我们的心理习惯没有改变，我们的身心状态决定了我们就是会进行这种强迫性的、重复性的、惯性的、反反复复的卷入思维当中的这种洪流。不存在说思维让人强迫性的思考，这不是把思维拟人化了吗？思维能够想，一定是我们给它添柴加火了，它才会一直出现在脑海里面。只不过没有训练，没有静下来，没有放松，就不知道这个东西要怎么解决。这里一直提到开悟，开悟不仅是痛苦和身心内外冲突的终结，也是思考的终结。现在开悟这个词已经被用烂了，像《圆觉经》里面讲的，这些经文里面讲得很清楚，真正的开悟只有一个，就是不再迷茫，不再寻找，就是这样子了。意识本体为中心的直接体验，此后呢，以此为中心，接下来全部都是消融、溶解，观念的泥巴脱落，我见、束缚、消融、融化，为学日益，为道日损。比如说手指月亮，人们要么就是在看月亮，要么就是在看手指，但是没有人会看手指月亮的这个过程是什么，再看这个源头是什么东西，这就是区别。人们喜欢看月亮，喜欢分析手指，手指就像是感知觉的触发，就像是他说的这个保持这种感知觉的体验，但是也不是的。我们去看月亮，我们去看是风动还是翻动的时候，风必然是有的，翻也是动了，一定是动了，不要分析什么精神的物质的，就是动了。但是这个动了之后，有了感知觉的触发，升起了感知觉的触发，我们看见了感知觉的这个过程
什么东西看见了感知觉的触发，回到了这个源头本身，这个才是开悟的基础。此后唯道日损。又看到一些想吐槽的。好消息是你能从你的思维中解放出来，这是唯一的真正的解放。现在你可以采取第一个步骤了，经常倾听你大脑当中的声音，特别关注那些重复性的思维模式，那些多年缠绕你的旧唱片。这就是我说的观察思考者的含义。换句话说，倾听你脑袋中的声音，并作为一个观察者的临在。观察者这个东西啊，不是我们觉得自己像一个观察者在观察什么东西，这个就是确实是叫观，但是这个非常非常的用力，你观不观都是知道的。关注那些重复性的思维模式，这些东西没有什么好关注的，只要我们去主动的、刻意的去观察它，就像在给它添油加醋啊，添柴加火，就是在助长这些思维惯性。随着敏锐度提高，你这些想法出现了，一样是很难得回到他所说的这种思维空白里面的状态。这些东西就是，哎呀，我就不想往下看了，错的太多了，再看一会儿吧。当你在倾听那种声音的时候，不要去做任何评判，这也是一种评判。不要评判，已经就是在主动的干扰这个事情了，而是把这个东西消融掉、化掉，无所谓什么评不评判。有时候就是有评判的那个声音冒出来就过去了，它就像河流上的叶子，它就是会出现消失了。很明确的知道我和这个评判是两个东西，这种处理方式就还是在思维层面去下功夫，完全都没有碰到意识的边。虽然它是意识的功能，当我们去做这个动作的时候，不要去做任何评判，我们去倾听任何声音，一定是意识在做功课，但是方向又错了呀，就像是没有地基的危楼，好像在建房子，但是很危险。我跳着看啊，当你随着你进一步深入这种无念的状态，东方人的说法，你会认识到一种纯意识状态，在这种状态下，你会如此喜悦地感受你的临在，所有的思维、情绪、身体以及整个外部世界。然而，这不是一种自我状态，而是一种无我的状态，它超越了你原先认知的自己。这种临在实际上就是你自己，但不可思议的是，它比你伟大。我在这里努力阐述的问题，可能听起来荒谬，甚至自相矛盾，但是我没有其他更好的表达方式了。随着你进一步深入这种无念的状态，无念也有我们可以这样子讲啊，我们一直讲的是意识清醒，我们不会讲无念。我们甚至在静坐教学的时候也不会说啊，我们要追求这种，不要念头出现了好像就去给他打死，不要出现这种行为，就好像是一个彪形大汉去欺负一个小孩子。这个念头你搞它干什么？那都不是你自己的东西，就根本就念头、思维、想法、灵感这些根本就不是我们自身的一部分，我们没有必要去针对于这些东西来做功课。他是他，我是我，你就做你自己的事情，你管那么多干什么呢？无念的状态，意识清醒是无念的状态，但是无念并不等于意识清醒，这两个是不能相互不能互通的。除了观察思考者之外，你还可以通过将你的注意力集中在当下这一刻，刚刚已经讲了这个情况，从而在思维中创造那种空白。这就是我当时上的当思维空白。念与念之间呢，就像是胶卷，每一帧之间它中间是有空档的，那念与念之间就是这种结构，一念接一念，它中间不是完全连续性的，只不过敏锐度不够呢，就会觉得好像念头从来没有停下来过。我们来看一下，从而在思维中创造那种空白这个行为，就好比是什么啊？我是我，我的思维是我的思维，在思维当中创造那种空白，就好像是我们妄想在一条河流中，一段流动的流水中，给它拨开一块空地。
就是这种行为，就是一天24小时，你可能拨2下是干净的清爽的，那剩下的时间呢，你就是还是分不清楚自己和其他的东西，还是分不清楚自己和不是自己的东西。当自己的想法出现，还是一团糟，自他的视角都没分清楚，就在做这个事情，而且在思维中创造那种空白，你还干不干别的事情啊？不干别的事情了吗？全神贯注于当下的时刻，所以这个当下练到后面就会比较呆滞，而且敏锐度爆棚，一点就燃。这个东西痛苦呢无法化解，就是它的后遗症。一说的好像在给别人抹黑一样，事实就是这样子，因为人体结构不是他说的这样子的。在这种空白中，你高度警惕，注意力高度集中，但是你没有在思考，这就是冥想的本质。所以我们一直不讲冥想，冥想这名字就不合适。高度警惕，这看着就难受啊！人活着不能这么难受。不，你时刻处于一种紧绷的状态，这怎么可以呢？人会很难受的。注意力高度集中，但是你没有在思考，就是一种强行注意力专注的状态。有一些朋友在开始松脑静坐之前，确实也用过其他的冥想的方法。那这种无一例外，冥想练得好的都会有眉心紧的情况。在你的日常生活中，你可以通过任何日常活动来练习这种方法，比如每次在你的家中或办公室上下楼梯时，你每一步每一刻，甚至每一次呼吸时都全神贯注，完全集中你的注意力。这就是，或者当你洗手时，关注于洗手有关的所有感觉水的声音和感觉手的运动、肥皂的香味，或者在你上车时，关闭车门后停顿几秒钟，并观察你的呼吸。我就是上了这个当，以前还好只上了2-3个月就受不了了，这就有问题嘛。我再描述一下这个状态啊。我们如果说去观察这些香味、触觉、视觉上的东西，我们人一共就这点注意力，你把它全部分散出去，这种行为就好像是我们要把自己的注意力拴在我身边的这个东西上，我只能通过它来找回我自己注意力的状态。有一个标准可以来衡量你的练习是否成功，你内在所感觉到的平和的程度。平和也是一种感觉，我们处于无念的状态的时候，也会有一种很平和的感觉。它练出来的结果就是很呆滞，非常呆滞，因为他的注意力永远都要去我今天在这个地方了，我要先找个地方先把我自己拴起来，永远都是注意力外放的状态，自己在哪其实是根本不知道的。所以迈向开悟之途最为关键的一步是来了，从对思维的认同中摆脱出来。注意哦，我们从来不会讲说从思维中摆脱出来，因为这个东西不用你摆脱。再重复一遍，我是我的思维是我的又大舌头了。我的思维是我的思维，这个东西不用摆脱。只不过呢，现在身心状态看不清楚，放松了，静下来，安静下来之后，就会清楚的知道我是我的想法是我的想法，这个就叫自他分离了。每次当你在思维中创造空白的时候，这就是我踩过的坑，你的意识就会变得更强，我就会变得更苦。变得敏锐是指我们开始知道了身边的所有的动静，唯独不知道自己在哪，这个是很要命的。我为什么会对思维上瘾呢？因为你认同思维，就是说你会从思维的内容和活动中获取自我的感觉，因为你认为如果你停止思维活动，你将不复存在。就还是没有说什么认不认同思维这个东西。比如说我们这里举个反向的例子，我脑海当中出现了一个想法，前面有一个悬崖，
我要有个想法出现，我要跳下去。他给我出现的念头想法是，他出现的想法是跳下去。我肯定不认同这个想法呀，我肯定不会跳下去啊，我疯了吗？但是这个想法它还是会一直出现，重复性的出现。我这只是举个例子啊，跳下去，它停不下来啊。这跟我认不认同有什么关系呢？无所谓，我认不认同我认不认同，我没有关系。这里说的其实还是心理习惯的问题。这些书呢，它一定是有很多很多的闪光点的，都是以个体的这种实践发现、观察到的现象写的。但是由于作者的视角受限，痛苦之深不希望你直接去观察它并认清它。当你观察它，感觉到它在你体内的能量场，并关注它时，那种无意识的认同就已经被打破了。这时一种更高的意识状态产生了，我称它为临在。我们再看一下作者说摆脱痛苦的途径啊，我来总结一下这个过程：将注意力集中在你的内心的感受上，了解这就是痛苦之深，并接受它的存在，别去想它，别让你的感受变成大脑和思维，不要去评判或分析它，别在其中寻找你的身份认同，保持临在，继续观察你的内在。这一连串的小招数，你可能刚开始会用得很好，慢慢就变质了，继续观察你的内在。我们没有什么东西叫内在，就是意识这个东西啊，就是全天24小时不设防的，永远都是敞开的、开启着的。你要是意识间断了，那你可能就出事儿了。这个观察我们的内在，可能作者讲的这个内在就是我们的想法啊、情绪啊这些东西，但事实的情况是没有什么东西叫内在，全部都是外。以清醒的这个意识本体为中心，为圆心，向外看。我们说知道想法不是自己，知道各种各样的情绪不是自己，知道各种各样的痛苦不是自己，所以就无所谓说怎么摆脱痛苦，无所谓怎么去掉评判，不想去停止这些无端端的念头的出现，这些东西不用去做的，不需要摆脱，因为它本来就不是你的东西，怎么摆脱呢？人们他教的这个方法只是说好像教给了我们一些动作，我们用这些动作呢，人稍微处理一下就可以跟着做，但是这么做后遗症，然后呢，你已经理解了无意识状态的基本原理，思维认同，它这个其实就是思维惯性，我们讲的是心理习惯是这样子的。无意识状态，人怎么可能有无意识状态呢？我们所有的行为，我们的状态都是在意识的监测之下发生的，只不过呢，意识的清晰度不同。我们这里讲的是意识清晰度不同。人怎么可能没有意识呢？你从小到大到今天，你什么时候间断过吗？你会觉得你小时候是一个人，现在是一个人吗？是不是？永远就是这个我。最后，利用和放弃消极心态，所有的内心的抗拒都是各种形式的消极体验，所有的消极心态都是抗拒。这样来说，这两个词几乎是同义词。消极心态包括烦躁、没耐心、暴怒、压抑、怨恨、自杀性的绝望。作者举例的这种消极心态啊，我们刚刚说的是消极，我们不会分什么消极或者积极，一切的东西都是视为自己使用，清醒就行了。没有必要说哎呀这个消极那个积极，比如说怨恨是吧，其实它表现的形式就是对一个什么事情耿耿于怀，也很容易去憎恶别人，特别能记别人的好，那同时他又特别能记别人的恨，这就是心理习惯的问题。说的这种没耐心、烦躁，你对有的事情就该有耐心是吧？对有的事情你为什么没有必要有耐心？该有耐心就有耐心嘛，你该没耐心就没耐心嘛，该做什么做什么，清醒就行。每次都想说算了吧，结束吧，
然后就又看到一句话就开始吐槽了。请不要开始播放心理电影，把你自己投身于未来之中，从而丢失了当下。这些话吧，你说，就是不好说。但是在沉浮状态中，一种完全不同的能量会流入你所做的事情之中。沉浮状态，咋讲呢？比如说你意识清醒的，你就是如镜中像看一切，它就是这样子。没有什么我接受这个事情或者不接受这个事情，它就是这样子的。沉浮让你和本体的能量源头重新连接。这句话讲完真的不讲了。我们你和本体的能量，这个怎么叫重新连接呢？我们一直讲的是我们通过深度静、深度放松，去掉多余的，我们讲的是恢复。这有什么好重新连接的？从来就没有断过。只不过呢，由于我们意识清晰度不高，总是以忘为常，就是迷失了，就是我们讲的迷失了、走丢了、忘了。那通过深度放松、深度静的训练，恢复，就是一开始讲的这个作者讲的这个故事，每个人真的是有一堆金矿，给它挖出来就行了。好了，今天这个一吐槽呢就收不住，感谢订阅，再见。